有不少的人晚上睡觉打呼噜，尤其是超重肥胖和脖子粗短的人群。打呼噜它并不是我们睡得香的标志，恰恰相反，患者的睡眠是比较浅的，而且经常是支离破碎的，他不能够享受优质的睡眠。即使睡的时间比较长，但是第二天起床之后仍然会感觉到非常的疲惫，注意力不集中，判断力下降。因此长期睡眠打呼噜其实是一种疾病，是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的一种表现。它会出现身体缺氧的情况，睡眠时长期缺氧低氧血症会使患者的交感神经兴奋性增加，血管收缩，长期以往会导致血压升高。长期夜间的血压升高会使血管壁损伤，进而发生硬化，患者白天的血压也会逐渐升高。对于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，它是引起继发性高血压的一个主要的病因，可以诱发患者出现高血压，并且可以使原有的高血压程度变得更加的严重，更加的难以控制。晚上睡觉时高压和低压都明显的高于清醒的状态，而且增高的幅度是和呼吸暂停的时间以及低氧血症的程度是相关的。高血压的发生也会加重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，二者会互相影响，形成一个恶性循环。因此睡觉打鼾的人一定要注意监测你自己的血压，有高血压合并打鼾的患者要去医院做一个叫睡眠监测的检查，有助于了解缺氧的严重程度。呼吸紊乱的指数如果大于5，最低的血氧饱和度小于 85%， 那么就诊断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。前面我们讲到打呼噜是容易引起高血压，加重高血压的。那如果我们积极的治疗打呼噜，改善了缺氧，是有助于降低血压的。也许有些高血压患者的血压就容易控制达标了，也许有的高血压患者就不用吃降压药了。那么我们有哪些方法可以治疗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呢？徐医生给大家建议有5个方法。1、减轻体重。打呼噜经常发生于肥胖的人群，尤其是脖子粗短的人群。减轻体重有助于减少咽喉部位的一些脂肪堆积，减轻气道的阻塞。2、侧卧位睡觉，避免咽喉部的软组织塌陷、舌根后坠等情况，从而避免咽喉部的狭窄。3、治疗其他的引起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的诱因，比如鼻炎、鼻中隔偏曲、腺样体肥大等等。呼吸道通畅了，有利于减轻打呼噜。4、佩戴家庭用的呼吸机。缺氧严重的患者需要借助呼吸机来改善通气，减轻缺氧。5、避免使用镇静剂和安眠药，这类药物可以使大脑放松，会加重打鼾。好了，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内容就到这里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。关注健康，关注心血管徐医生，咱们下期再会。